城市停水吃不上饭，这农村的水泵坏了也吃不上饭。一大早上起来，我家这个水泵就坏了。这是闸，我把水泵的闸合上，这底下的风叶不转。我妈在这看呢，我修一修吧，看看啥原因。不行，咱俩上南岔买个新的去。先上我三哥家求点水去，我妈做饭，然后我修泵，看能不能修好。还不知道我三哥在不在家呢，是不是上军地摘木耳去了？有人吗？哎呀妈呀！来，小黑。妈又过来了，他认识我。我家泵那个就是风一轮不转了，我先接的水把早饭对付上，帮我自己修修，不行的话我上南岔买个新的去。那还是以前那泵吗？旧泵新泵啊？旧泵，就那一轮它不转了，不转了可能是它后面有锈，我先给它拆，或者是石子儿给拆，可能也沙子了。是，我先那也得拆呀、啊。那我微整不就完事了吗？整你整不也跟我整一样吗？把那盖打开，那轮子扒拉扒拉，扒拉扒拉完了再试试。不好使，我试了一宿了，试一宿，今早上也试。想不想啊？想不想？电机响，要老那么整的话，电机该憋坏了。我得把后面拆开，然后看看后面是不是卡东西了。嘿嘿，我好几天没看着你了。哎呀，这小花还在这儿呢。这是我三哥家的猫。他应该是那流浪的小猫的爸爸，因为最开始的时候他领着那几只流浪的小猫上我家去了，他领着他这孩子到处走，看谁能收留，最后还是我三哥养起来了。给那我三哥家这只猫爸爸多负责任，像我三哥似的，你看可好呢，这只猫可通人性了。我正琢磨自己在这修呢，我三哥来了，我三哥给我修修看能不能整好，整不好就得上县城买一个新泵。上来的水，这一缸水接满了，感谢我三哥了。吃水不忘修泵人啊！你看那小黑跟着我三哥来了，看，嗯，咪咪在这玩我围脖呢，啊，过来了，小黑。哪儿去了小黑，这儿呢，这小黑跟我可好了，小耳朵